身为她的男朋友，你可太贴心了。作为你的女朋友，可真幸福。不是男朋友，是未婚夫。地震以后，我就很害怕下雨打雷的时候待在黑暗空间里。进站！进站！进站！发生什么事了？冠军和吴迪走丢了，于教官还有刘旭，他俩去后山找。我去找他们，要是回来了就告诉我。是。冠军，吴迪，冠军。你没事吧？抬头遥望，有一束光，把夜空照亮。我在肩膀，我来了，是你别害怕。愿望。哪里受伤了？在我身旁，你的目光炽热教我的一下流淌。能不能给我帮你回去。你的手掌 ，Because I love you, I miss you, I need you。追光的人总会在某刻停留，拥抱着心跳依旧，一直守候在你的背后。是我被你照亮。雨太大了，等雨小一点，我们再出去找，好不好？放我下来吧。没事吧？没事儿，可能是刚刚崴到了。你的衣服湿透了，把它换上吧。作为一个训导员，一点安全意识都没有。要不是我准备去宿舍找你，我都不知道你居然跑到山上去了。下这么大的雨，这么晚，你不觉得危险吗？就因为我是训导员，所以我才必须上山。吴迪跟冠军是还没有受训完成的犬，这种情况下很容易出问题的。而且我说过，犬是训导员的伙伴，就算我再害怕，我也不会把犬扔下不管。所以我必须找到他们，这是我的责任。我知道你是一个好的训导员，一个好的伙伴，但我还是会担心。
以后不可以擅自行动了。提前向我报告，我允许了才可以做。是，领导。对了，你刚刚说去宿舍找我，什么事情啊？我来找你，是想跟你这个。你不是说怕打雷，怕天黑吗？以后打雷的时候开着它，你就不会怕了。星星，小来，衣裳。怎么了？他昨天晚上淋了雨，应该在发烧，还有他腿部有扭伤，你给他看看。哦，那先出去测个体温，然后再拍个 X 射线。好。身为她的男朋友，你可太贴心了。作为你的女朋友，可真幸福。不是男朋友，是未婚夫。谢谢。我怎么在医院啊？你未婚夫送你过来的。未婚夫？你未婚夫可真贴心，陪着你打了一上午的吊瓶，手一直都没松开呢。不是我不松手，是某人一直不放手。